领导的是黑种的，夏天一点你去撒油的。咋都行的好个。哪里路桥？二里路桥，等下在我家没得东西掐女鞋子。啊？准备进山了，找茶树。哦。啊？哦，乖，过去就是塔去吗？就是后面领个塔去了吧？就是过这样嘞。石头往塔一磕些石头瓜。是不是扎过来山了乖？扎到就等见知道。可能哈。这都好像还没得个塔去哦，那大雨。有没听话的？原先全部是塔沿过叫我讲，你这对于过去你这阿里头不对不对？这就是所谓的前人栽树，后人乘凉。或者是清明节之后个塔也是走好个爸爸哇，清明塔，没得光领的，我那个。几些年的啊，对于国情这是续的过来个了，人民领这个续的啊，明白不？对于国情是续的，吃也生长过了。打过头大关。我跟个落的雨了，老顶上，金哥。疼么？是落的雨了。别疼么？跌雨。跌雨没到有多重。看见麻木再是上去。往他要不是头嘛，还是点的牙头啊，那个有咋个公斗？扎他也没干哪扎哈？不扎都没了，只扎都是个桥路，去年下的喽。去年扎那个快乐喽。没得耐心也扎不了哟。扎到吃个够了快乐。雨晴就梗。那不是相当个雨晴就梗嘛？不想扎的，确实是。许根，不点。我妈妈还下不得福气，扎起作弊一个。回家喽！都是拖塔。中心我知道，不是我头上的养的地。这是一股清香快乐的哦。是个。好咋干？可以吧？那是啊，几些年那好接的那个，不停。没人要的。你不抽空的，你没得水多长。不可以。今天不工作啊？这就修年呀，修个点，是不是发现了？工具。还可以杀活这些东西。这就修下去。他们的塔应该有水鸟，塔也是没有变普热性的房型的了。那你关键有许多房呢。看噻，哇，呀，是抢太阳的嘞。已经有个洗的哈，茶叶成功了。好，一个倒一步塔的茶，你问8星图，别查8星图个水，这塔要泡饭。或者水个倒到过东西要放水去对的。这个就水是过滤完之后个水哈，关过去封头的啦。摇了往这里，咋个封头啊？泡就继续拔头了。还没得晓得。哎，泡得快乐行得好哈。我那个就塔一个。乖。听得到掐了。看他那个是。还是强个。俺家嘛炸了块肉新鲜个，我样把这破了。我去，等都炸，都嘎根，都黑的，不超过8个小时，不是最新鲜的大。干杯。
个扎下烟，我可能就发现我两的血，我说。来是做这个啥烟？这边讲不来的啥喊，我像个丫头一样。哦，王样。男的也得的，不得也得的。你是王样。有曲目是敲脚一次，我搞一别个磨亮，一样也够的。我们就切呀，我要得给我指点一下。北京搞楼下就敲脚一次。前面刚敲脚一次是铺垫，主要是要把鸡这个是哪一个指点？指点。